博士好，我的第二个问题是呢，虽然这本书呢是从所谓物质的层面例如饮食调整、断食，还有加上运动来调整体质，以便于能够恢复身体的代谢灵活性。那我在读的时候呢，也感觉到这跟一个人的意识状态好像也有关系，也就是好像要从一个制约跳出来，从一个陈旧而且很不健康的习气，要进行彻底的转化，放掉头脑的产物，然后重新打造一个全新的神经回路。那我不太知道怎么样可以去做一个整合，让这本书跟全部生命系列可以完完全全的串接起来。所以这个部分可以请博士为我们再多说一些吗？谢谢，非常感恩。你讲的是没有错，其实是局面一体。我们在这个物质的层面啊，离不开灵性啊、意识啊，全面就是意识啊，意识包括物质啊。从我们的唯识的角度，我这多年来都是这么说。从这十年哦，这十年从真元一着手，一直到最近啊，有必要的创伤啊、转泪点啊、唯识啊等啊、有声的书啊。我们办活动，今年啊，马上进入第三个大的活动。这一年一次嘛，对不对？人越来越多，可能这是几万位都可能有，都离不开啊，这个一个整体的观念。我们呢，代表个体，而随时忘记着整体。我们自己好像认为啊，站在这物质的层面，认为它有个全面的代表性。反过来，我们透过唯识在提醒 ：No， 你没有个全面的代表性。你在一个个体，在一个好小的小的角落，在一个局部，你忘记了这全部，你忘记了这整体，所以该差不多了。尤其这时候地球变化那么大，应该回到这个整体，站在个整体来看。所以你讲的确实啊。它是几面一体啊，连我们在讲营养、断食、健康，前面讲的宿主的这个健康，宿主的免疫力啊，免疫的健康，身心的健康，身心的平衡，全部都离不开整体哦。心灵的啊，或是可以讲说心的层面不健康，那身体不可能健康啊。反过来，假如心健康，他一定会希望这个身体健康啊，他会选择该怎么吃、该怎么喝、该怎么使用啊，一些物质上的资源呢、啊，他会在生活习惯呢、啊，就像你讲的，他会不断的设立新的回路啊，会把过去好多习气啊，把它打断。把它做一个回转，把它做一个解散，把现在的这个目前的典范对世界的看法，它的视角会做一个变更，这你不用担心。它是相对相成的，而是意识领导物质，是心带着脑在走。你记得在真元一，整个重点都摆在这上面，所以连运动啊都跟着做，而且运动，比如说我们在讲螺旋舞啊，结构调整啊。拉伸、健身、有氧，全部是反过来的，是配合心理的新的状态，一个新的正常。因为这个地球变化太快了，我们不可能还留到后面。一切过去的习惯啊，可能对我们在这个时段，在这种快速转变的时段，已经使用不来了，使用不了了，所以我们必须要做个转变。而从另外一个角度，我也常这样讲啊，我们做转变、做改变，我们人生了啊，不要认为我们非要改不可，好像要这个赶上什么，要非怎么做不可，倒不需要这么想。你记得我过去常讲啊 ，We change because we can， 我们改，因为我们可以改，倒不是一定必须要改啊。我们选择健康啊，身心的健康是我们选择哦，我们可以执行哦，可以把这种意念
健康，头脑健康，心健康，身体健康，几面合一的健康，这是我们的选择哦。那一个人啊，假如下这个决心，一般都是这样子，假如你没有经过痛苦，心啊层面，心的层面有很大的失落啊，受伤啊，啊留下好多疤，身体假如你没有有大的疾病啊，过去有种种的对生命啊所带来的危险啊，头脑啊烦恼到个地步，你几乎已经撑不过了，假如没有这些危机，你说你会追求健康，对不对？所以啊，你会下这个决心，说这一生我要把健康，而且健康就是快乐，一个人健康才会快乐，反过来一个人快乐才会健康啊。所以一个人这时候下这个决心，我要这一生一定要把生命的快乐，生命的满足，完整的感 completeness 圆满 completion 啊，彻彻底底的可以声明自己是圆满，自己是完整，自己是快乐，而随时可以活出均衡、平安、美。你看哈，假如一个人没有经过大的痛苦、大的危机，他不可能会有这种声明或是这种坚定心啊，这种决心，下这种决心。像我们啊，接下来要办这个活动，两个月的这个活动，定在心，新的世界，新的正常，重新的一个开始。你说假如他没有这个决心，想这生找回来健康、快乐、美啊、爱啊、平安，你说他可能跟我们一起投入做共修两个月吗？是不可能的。也就是我非常有把握，在这段时间啊，我们样样看的周边都没有安全感，在物质、在世界的层面完全没有安全感，在哪里都没有，都找不到安全感，样样都不确定，甚至连我们身体啊吃的也不健康，喝的不健康，你根本不知道要相信什么，样样你所听到的再去探讨去追求，发现诶几乎是跟你想的是颠倒的。那这时候我认为就是我们要给大家一个很有实务性的、很 practical 的一些 solution， 一些解决的方法。其实这本书啊，当然我需要把一些理论、一些基础带出来，但是主要还是靠一些很实务性的、很简单的。其实我认为样样都要简化，假如写的复杂到地步没有人可以使用，那你说我们再有一本书再讲理论有什么，对谁有帮助？假如它不光有一个很直接有个实务性的层面，而我认为这里面含的很多很多做法，很多一些经过是我个人做实验的，再用科学来验证，来说明，那我认为啊，我非常有把握，只要你要进行去找妥当的营养，对营养做个了解，而且自己去摄取，对你个人有什么帮助？那比如说断食该不该用？断食配合你的灵性的追求，这就是个大题目哦，要怎么去看？所以对我啊，我也认为是终于等到了这时候啊，好像这个时代成熟了，我现在也不需要保留了。十几年前我正月一出来，好多还不光是断食的几张又把它删掉吧，还有好多其他的在转泪点啊，有稍微再点出来啊，时间的陷阱啊，短路啊等好多啊，后来的书都是当时正月一从里面删掉的，我把当时站在一个更保守的态度，所以就暂时也不希望带出来一些争议嘛。这等到事后，一方面医学跟上来了，另外一方面感觉你晓得一个人到某一个年龄无所谓了，只怕不讲实话，不讲真话，
只怕没办法帮助别人，没办法有一点贡献对大家，只怕别人走冤枉路，所以啊，这样一口气把这些都带出来了。所以我必须要讲，我们这里许多朋友，而且这个朋友啊，我们大家这个群，对不对？睁眼一的朋友啊，全部生命的朋友越来越多，越来越有我们大家有同样的共识，有同样的领域，有同样的领悟，对人生已经价值啊有个彻底的转变。所以也因为如此，我很有把握，这次我们办那么大活动，又两个月，你可以耽误很多时间哦，不光是我的，大家的，还有你看好多朋友热心啊，来帮助来协助。要不然我跟大家讲，有时候我们办这活动还会赔钱，你相不相信？因为光去养这个系统啊，各国家有它的这个费用啊，我过去也不知道哦，那么高。你看啊，就是我们大家一起做这种傻事，还有好多朋友还愿意帮忙承担这个，叫我非常非常感动。也就是说，假如大家没有这种共识，认为这个在这个时点啊，快步的地球快步的变化，快步的转变，这是我们非在灵性的层面也跟着要做个转变，而从灵性的转变再带到我们生活当中的转变，饮食啊，我们啊怎么去照顾自己的身体啊，假如没有这个下这个决心，我相信也很少人会交出来两个月的时间，把自己的宝贵时间来跟我们一起做共修，还会想协助好多朋友他可能承担不起啊，种种的这种经济的条件不够啊，不到啊，还会想来跟我们一起来支持，这叫我非常非常感动。所以我认为啊，这次我们终于等到了，终于可以把整合了跟我们的全部生命啊，你前面在问怎么去整合，就是我前面在讲的，它是几面一体，没有一点一滴是单独的，在哪一个角落，全部是跟我们这里大的观念是共融起来的，是合一的。你看是不是有意思的呀？啊，你也跟我认识那么多年来，终于等到了，我们就是这样子嘛，做了一个很完整的一个整合，很完整的一个结合。